小马，你在干嘛？要拍视频啊？拍视频是这样子拍的吗？再拍个一会儿啊。这台机是什么？这台是商用洗碗机，1分钟怎么一款我给你演示下。现在这些都是火锅牛油，盖下它就自动清洗了。它一片换面，一片水，一片也是了。你来看看这个高不高？